之前在河边碰到一个野猫，他眼睛看不见，眼睛是瞎的，然后跟网友一起合力救助了他。现在暂住在我家里面养病。这家伙喂不熟，根本喂不熟，每天晚上在船下面大吼大叫，他有点发群了。准备带他去绝育，但是他就是一个先天流浪身体，一点也不配合，非常的反抗，也不进韩红箱，也不进笼子。没办法了，无力了，家人们，我直接打算先饿他3天，让他知道谁是爹。猫粮塞进去，这碗里面的也塞进去，猫条全部塞进去，罐头也塞进去，喜欢自己拿是吧？全部给你锁起来，我看你上哪儿拿。有网友说的对，其实他可能根本不需要我们的救助。那个物竞天择适者生存嘛，他有他的方法，他有他生活的方式。本来是看着他很可爱，然后如果不及时救助他就会死掉嘛，然后就救助了他。现在看来这个必要没什么必要。如果他的眼睛是好的，我直接单场就给他放生了。现在我们再给他几天时间，如果他真的还是不配合喂不熟的话，那就放归大自然吧，让他继续去他的河边流浪吧。如果有好心人愿意接触这种先天流浪身体，欢迎随时联系我。